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所谓娱乐，我是主持人苗林。今天一大早啊，所长朋友圈都被余文乐和阮小怡公开恋情的新闻给刷屏了。等会儿，小怡是护啊？仔细看啊，这两人的亲密合照，怎么看怎么都觉得呀，这姑娘和余文乐一点都不搭，难道是打开方式有问题吗？果然没过多久，两个人是澄清了此事，原来是个乌龙。你说为什么余文乐叔叔总是无故躺枪呢？一起进入今天的愤怒的头条，来听听所长是怎么分析的。电视节目虽已下线，宇宙 CP 热度蔓延，小蝌蚪拐弯抹角示爱，六叔大大方方转出来。可就在 CP 粉们欢欣鼓舞、圈地自萌的时候，今天一早就爆出阿乐新恋情，并附有两人的亲密合照，对方竟然是46岁的香港主持人阮小怡。这画风连吃瓜群众都不相信。好在阮小怡很快就澄清了绯闻。作为香港商业节目主持的她，还演过《三只爱情》《古灵精怪》等我们从来没看过的电视剧，跟各路男神的合影都是亲密的姿势。随后余文乐也澄清了新闻，并调侃如果几年后还是单身狗，就和小怡在一起，因为余文乐自己的感情线总是来得这么突然，所以才会在她身上闹出这样的大乌龙。参加节目跟周冬雨一起组 CP， 一开始俩人坐一起都要保持五尺距离，话不投机处处碰壁，简直就是尴尬癌晚期，网友都连呼看不下去。可转眼间两人的关系就发生了质的飞跃，做陶艺护送礼，漫步夏威夷，承包迪士尼，狗粮撒到了世界各地，甜蜜程度不亚于真恋人们。而六叔入行后公开过的四位女友也是交往的猝不及防。2000年拍摄电视剧《青春》，跟搭档唐诗咏飞速来电，但这段两小无猜的青涩恋情很快消失得无影踪。2001年余文乐演了段广播剧《恋上你的床》，就恋上当时已经成名的卢巧音，这段相差7岁的姐弟恋也是轰动一时。不过还没过热恋期，就忽然以聚少离多、感情转淡为由分手。而后接着有爆料指男方跟杨丞琳拍摄爱情白皮书时假戏真做，导致和卢巧音情变。2004年余文乐被拍到和黄一问出海约会，牵出这段他持续时间最长恋情，六叔自曝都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，谁知半路杀出个日本模特和他产生暧昧，最后就是余文乐和吴雨霏这段人尽皆知的高调恋爱了。他俩本是多年好友，一个 MV 的合作就擦出火花，蜕变成挚爱。然而只好了不到一年，六叔又被拍到和女生街头熊抱，俩人以分手告终。说完了正牌女友，再来看看阿乐的花边新闻。2003年，余文乐和陈冠希在颁奖典礼后台，因为争抢阿娇，差点大打出手，跟模特 Zazzy 深夜幽会被拍个正着，跟模特王璐瑶的调情短信也被曝光。这些绯闻里，余文乐还是没能脱离往日套路，多情的六叔总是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被媒体突袭曝光，每一次的爆料都给网友以突然袭击。余文乐的感情经历堪称一部眼花缭乱的撩妹史，自带张志明属性的他，沉稳有品。男性气息十足，闷骚玩世不恭，对待感情也有点随性，最配他的还是余春娇这样可以一起飙车的老司机。希望六叔可以快点找到感情的归属，不要再搞什么突然袭击啦。最近霍建华、林心如大婚霸屏娱乐圈头条一周多的时间，明星们的份子钱也是网友们十分关注的话题。所长啊就非常心疼今年频繁参加好友婚礼的胡歌，每被拆一次 CP 就要出一份份子钱，但是不知道这一次霍新婚礼上他给了多少呢？而这一次霍新婚礼啊，明星的看点非常非常多，所长根本数不过来啊。比如说这一次两人的归宁宴上，我们实在的蔡依林妹纸又不小心说了大实话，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一起进入今天的谈资来了。昨天林心如及霍建华在君品酒店办归宁宴，现场何润东夫妇、林熙蕾夫妇、侯佩岑、应采儿、徐伟宁、洪晓玲等皆到场祝贺新人。另外曾与林心如一块拍 MV 的蔡依林在上台致辞时无意中说漏嘴，祝福宝宝身体健康。当天蔡依林还与11年前曾因周杰伦反目的侯佩岑同框，据悉是在知名导演邱黎宽牵线下双叔微笑合照，堪称世纪破冰。这霍新婚礼不仅甜蜜了自己，还暖化了别人，真是正能量满满。8月2日晚，正好也是星期二，王力宏在22:22发了第2222条博文，他贴出了二嫂二胎孕肚照，照片中李金雷大肚明显，手拿胎儿 B 超照，露出一脸幸福甜蜜的笑容。王力宏和老婆手牵手，弯下身嘟嘴，预示做亲吻状，画面温馨幸福。看到这里，所长倒觉得这满满的不是二，而是爱呀。
在许多人眼中 ，Baby 是美少女一般的存在，而王珞丹也是长得跟白百合像双胞胎一般的存在。如果说 Baby 和王珞丹撞脸，估计没人会相信。但是在最近某杂志日本官方 Instagram 就有点高能了，他们发了一张王珞丹的照片，配姿是追拍 Angelababy。所长估计是这两人都是同一个大牌的代言人，所以女红人有点蒙圈啦。最近一份据说是梁朝伟刘嘉玲的礼金清单曝光，赫然显示王菲李亚鹏夫妇给了15万，林青霞张曼玉胡军等人10万等。另外据说张杰谢娜大婚份子钱3700万里，何炅就给了170万，黄教主和 baby 的世纪婚礼据现场媒体估计礼金超过5000万。所长现在就想知道参加了那么多婚礼的胡歌同学，老干部霍建华的婚礼花费大约400万，根据上面的比例，你能猜出胡歌大大随了多少份子钱吗？终于来了， Charlie Puth 和傻脸 Selena Gomez 新单 We Don't Talk Anymore MV 正式出炉。虽然傻脸并未出镜，但这一分为二的画面剪辑真的很赞哦。不知为啥所长听到歌词总是感觉怪怪的，你听出来了吗？话不多说，大家一起感受一下吧。这里今天的问题又来了，你觉得余文乐这样的大叔跟谁比较配？搜索微信公众号所谓娱乐，参与互动就有机会得到神秘礼物哦。所谓娱乐，不看你就 out 了。看完本期节目，相信很多网友都恍然大悟，原来余文乐叔叔走的是突然路线。也对，如果余文乐真的和阮小一在一起了，那周冬雨可咋办呢？好了，这就是本期所娱乐的全部内容，我是主持人苗林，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哦。Yeah.